我轮从法国运2亿2千万斤化肥回国，途中经过了亚丁湾时，遭到索马里海盗的抢劫。国际保安3番5次的警告无果后，最终和海盗发生激烈的冲突。在这危急关头，船长只用一招就把嚣张跋扈的海盗吓得抱头鼠窜。大家猜猜船长做了什么？目前我轮正在法国艾特雷港口准备装运2亿2千万斤化肥回国，也就是12万吨。在装运前，我们需要把所有的大舱全部清理干净，这是我们海员公认最累的工作，但也是劳务费最高的活。首先，我们需要把大舱各个角落里的煤炭残渣全部都清理出来，然后用铲车把煤炭清理出大舱，最后用高压水枪把所有大舱都清刷干净。这是我们清理出的煤炭残渣，10几个大舱加起来估计有上百吨，放到我家一辈子也用不完。目前大舱已经全部清理完毕，现在开始装货。这种袋装的化肥一包是1吨，在装载时需要用船上的科林吊把这些化肥全部吊到船舱里面，一层大约能装500担。我们货舱有15米高，一个货舱大概能装7800担，在满载状态下大概能装12万担。在装载时，我们需要一层一层的由外向里装，并且全部都得码齐，需要耗费大量的时间。现在港口已经有几十辆化肥车正在排队进行装货，看来这几天又得在港口加班了。到了晚上没事干，准备和工友下地转转，体验一下当地的风土人情。目前我们正在法国的大街上，他们的夜生活是真丰富啊！都已经半夜12点了，大街上还是人山人海。放眼望去，整条路上全都是美女。她们不仅有着端正的五官，而且个个都是前凸后翘。老张可真想在这多玩几天。睡醒一觉后，来到港口，货物也基本上装的差不多了。现在开始上伙食。这次我们一共花了12万，光是肉类和蔬菜就花了8万多，还买了很多的矿泉水和方便食品。老铁们一定会疑惑，我们船上大厨的手艺这么好，为啥还要那么多的方便面、火腿肠？那是因为我们海员在船上的吃饭时间基本上都是固定的。如果你加班错过了饭点，大厨也不可能给你一个人开小灶。值夜班的时候下班也比较晚，如果饿的话也没办法进餐厅吃饭，这时泡面的作用就体现出来了。船上多备点准没错。眼前这些箱子里装的全都是我们船上的免税店需要在这里进的货，有进口零食、香烟，还有很多伏特加、威士忌。目前伙食已经全部装载完毕，开始加注这次航行所需的油料，一共加注1500多吨，其中重油加了900吨，轻油加了600吨，共花了700多万。油料全部加注完毕，我轮正式开始航行。此次我轮将从法国埃特雷港口出发，从直布罗陀海峡进入地中海，走苏伊士运河，穿过红海，到达亚丁湾，沿印度洋一路向东，横穿马六甲海峡，沿我国南海一路北上，到达最终目的地宁波舟山港，全程2万多公里，预计需要航行25天。目前我轮正航行在地中海，地中海是世界上最古老的海域之一，位于亚欧板块和亚洲板块的交界处，是世界上的强地震带之一。再往前就是亚丁湾，也就是索马里海盗最猖狂的海域。完了，我轮在亚丁湾遭到海盗的打劫，现在国际保安已经和海盗交手了，我们该怎么办？这时船长下令提高航速，做好所有的防海盗措施。现在我轮的水手们正在安装防海盗刺网，虽然不能阻挡海盗登船，但能有效的减缓登船时间。现在水手长正在焊接防护网，焊接完成后需要把我轮的所有出入口全部封死，从而进一步的减缓海盗登船的速度。这是我们制作的假人，它可以扰乱海盗的视野，高压水枪和消防皮笼也全部打开，出水量全都开到最大，只要海盗敢来就拿水枪呲他。除了这些必要的防范措施我们还请了5名国际保安，每人每天10万的劳务费。别看他们的钱那么多其实真正到他们手里面的钱还没有我们的工资高。这是国际保安的队长，他上过很多次战场，有着非常丰富的作战经验。现在这些保安们正在组织防海盗演训，他们这个举枪的姿势就是为了震慑海盗，告诉海盗我们船上有枪，不要试图靠近我轮。说来也挺巧的，就在海盗们训练的正起劲时，一艘可疑的小船正迅速的向我轮驶来。经过国际保安的再三确认，发现这艘快艇竟真的是海盗船。在国际保安3番5次的警告无果后，这艘小船还是不以为然，并加大马力的向我轮驶来。这时国际
际保安也终于忍无可忍，向海盗进行了打击。眼见国际保安已经和海盗们打得不可开交，我们也只能迅速地向安全舱逃跑，做好最坏的打算。现在老张已经到达了安全舱，我们的海员基本上已经全部到位，只剩下船长和二副2人在驾驶台。现在国际保安正在清点人数。现在老张的心里非常慌，因为索马里的海盗和其他海域的海盗不太一样，他们是世界上最凶狠的海盗。每次他们出海打劫商船，都会出动一艘母船，海盗母船上能隐藏10几辆快艇，可以源源不断的向来往的货轮发起进攻。他们的目的并不是船上拉的东西，而是想劫持船上的所有人，然后向船东索要高额的赎金。但是只要你不反抗，他们也懒得伤害你，毕竟他们只想要钱，并不想闹出人命。国际保安在这时告诉我们，由于海盗的船只太多，他们没能阻挡海盗登船，让我们做好最坏的打算，并指挥我们该如何对抗海盗。老张就不明白了，这些不是你们的职责吗？我们海员手无寸铁的，怎么对付海盗？然而就在这时，船长在广播里通知海盗们已经驶离我轮，现在危险已经解除，所有人员会议室集合。这一刻，我们全部愣在了原地。海盗们不是已经开始登船了，怎么又突然逃跑了？原来海盗们马上就要登上我轮时，我们船长直接升起了我们中国的国旗。这些海盗看到后，竟一溜烟的逃跑了。我深深的为祖国的强大而感到自豪啊！生于华夏，何其有幸！目前我轮正航行在我国南海，每当踏入中国的领土，老张压抑的心情就得到了释放，可能这就是所谓的安全感吧。船长为了庆祝我们劫后余生，准备让大厨做些硬菜犒劳一下大家。除了这些烤鸭和烤鱼，我们还在甲板上准备了烤肉盛宴，想吃什么就自己动手烤，根本不用怕东西不够吃。小葛用我们船上的油漆桶做了个简易的烤炉，眼前这只二师兄足足有60斤，一只就够我们全船所有人吃。光是站在旁边闻味儿，老张的口水都快流出来了。吃饱喝足后，我们就在甲板上搭建了一个简易游泳池，然后就开始了日光浴。这种生活非常的惬意。目前我轮已经到达宁波舟山港，现在正在靠港卸货。Yo, what's up, Kaleki? Yo, what's up, Kabayan? I am 22 crew member on board. I am pilot from Great Somalia. If you do not send $5 million into my account, I will start to chop off one Kabayan head.